紫璇滚得很妖娆，你看整个人腰还扭着。还是闭眼了，是吧？王大爷真的眼睛滚吗？别。紫璇，其实行，但是你要是行的话，咱再来一下，对吧？啊，你确实有用。你上来了吗？什么呀？要注意什么吗？你神态，因为是要。啊，你那个一路就是没表情，是生滚下来的，没演戏，你只够滚了。啊，别。他撞树上，树一直跑在树里。对啊，他没撞到吗？他没撞那树，你就不要脸。可以再来一个吗？导演可以再来一个吗？可以。为什么感觉睁着眼睛摔得很开心的样子？我是咬着牙。酸死了，媳妇打哭了。